粉丝提问，如果每开一枪就会掉一点血，游戏会怎样呢？这个想法很有意思啊，不啰嗦，我们直接来聊聊四个改变。一，不轻易开枪。在现在版本，我们开枪没有任何负面影响，所以玩家可以尽情任意开枪。可如果改成每开一枪就会掉一点血，玩家从此以后除非必要，否则不会开一枪的，这样对会走火的玩家也是一种削弱，毕竟走一次火就会掉血，太难受了。二，单发狙喷子、火箭筒大加强。这三种武器的单发伤害都是超高的，不是凭借着子弹数量打伤害的，所以这样改对他们的影响微乎其微，顶多就掉几点血就击杀人了。而其他全自动武器太惨了，张敌1000，自损有800。三，能量药品成神器。能量药品对于这些小掉血是超有用的，把能量值加满，不仅可以持续回血，还能增加移速，以后能量药品会成为人人必抢的存在，有多少捡多少，钢枪之前把能量值打满。四，中远战钢枪会减少。近距离我们看到人，该钢枪还是要钢枪，毕竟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可是中远距离就要改变玩法了，除非保证能击杀，否则不会再开枪的，不然发射个几十发子弹没打死人，自己反而残血了，就不值得了。小伙伴们，这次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